哎呀，老婆说来吃这家咸酥鸡哈，乐华肥猪哦，鸡皮嘛，四季豆、青椒，然后我很喜欢吃他们家的甜不辣，他们家的甜不辣，现在还早，这个可以用一半，对不对？哦，这是百叶，对，他们百叶跟甜不辣都炸得很厉害，猪血也高。差不多就这样子，老板很辛苦啊，这么冷的天气，这个地方是风口，风这样一直吹，对，不要买太多，我要减肥，对。我们来看老板炸，好嘞，炸咸酥鸡炸几年？几年？你开始炸咸酥鸡的时候，我还没出生呢、欸。哦，有可能吧。对啊，天哪！再换我在这个位置了，我来处理，没有了，管理好了。天冷天冷，我本来还想拿薯条，但我觉得好像太多了，算了，吃不完。但我很爱吃你们家的薯条。现在打工换咸酥鸡啊，好，那老板又不愿意。其实我觉得在这夜市，很多朋友都很熟，对啊。这样弄掉吗？不用，我这拿掉啊、哦，不用，不用。我觉得你喜欢吃啊。太容易避开了，看起来就很不会炸，对不对？不用买油嘞，啊，这样。还没炸啦。那你去后面，我可以帮你切那个什么东西。不要，你切了，我这边都没问题。是哦，太慢就是。过分。直接拍你知道吗？对对对，把你的酒拿走，兄弟们。对，看得到我，看到我跟你的头而已。不要啊！不要。有再拍，会不会就爽爽？每天都这样子啊，我觉得自己很帅。这个是专业的不行，你知道吗？就像我们切生里面知道一样，对不对？人家就看高，一直看，一直看，然后看到我自己。我只会帮他拿东西而已。要吗？啊，有三遍，三遍。我手够啊，好吗？就买个三遍，换个三遍，然后呢？他这两遍了。好，要被你拿好，要被你算。拍子哦，什么拍子都可以哦。这个可以吗？他们几个小小女子，好吧？快点啊，来个白果客，没有别的意思。什么意思？小女子，这个就可以了哈、哦。对，来。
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告诉你，隔行如隔山，看来我不适合卖咸酥鸡。这时候我要跟他讲说，哎，你来卖三明治啊，看你怎么手炒，对不对？就被他学会。他不能的，他不能会太多东西。聊会多久啊？会聊天就好。哎，是他的吗？喂。香菇嘞，香菇给你拿，这些都不用动了哈。有啊，我煮来吃啊。做一些就好了哈。那这个还没算。那个就先弄就好，现在吃。哦。好像我来之后生意变好了。哎，我刚刚来之前说要坐在这边发呆哦。你这个是直接可以连上网络的？当然不行啊！这是东区居酒屋的哦，不要，专业主厨，对他不露脸的，对，他露身材就好了。我快忙完了，好啊，我忙完了。哦，我不然再待下去的话，我觉得我也走不了。哦，买到咸酥鸡啦，大家也就。回去陪老婆吃咸酥鸡，你看你们觉得我有瘦吗？大家看到我都说我最是不是瘦了？我也觉得我有瘦了，瘦了那么一点点这样。其实我觉得还 OK， 就是天气是比较冷，但是其实很多店家其实生意还是好了，但是因为很多店家都没出来，有没有？都变成停摩托车这样子，所以说还 OK。对，我现在在想到底要不要买啤酒这件事情，因为呢这么冷，喝啤酒好像太凉，不喝啤酒的话呢，咸酥鸡不配啤酒又不太对。对啊，哦，咸酥鸡一定要配啤酒的，所以这件事困扰了我10分钟。
的，就知道隔行如隔山，工作多辛苦，对不对？但是这家肥猪这家真的好吃，等一下回去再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对，好吧？那我就继续走回去，想一下到底要买，还是买一下好了，买一下要。对，我看到了别的老板了，我要跟他聊一下天，就先这样子了，好，拜拜。